哼，我可是青青草原的干饭之羊，你肯定比不过我。哎，是谁又在我家门口发出猪叫呢？这，我的天啊，兄弟们，断奶岛两大吃货居然在比拼干饭。啊，喂，我说你俩，咱别比了，不至于哈。滚！不行啊，一岛不容二虎，除非一公一母。你走开，浪队长！今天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也阻挡不了我俩比拼。哎呦，可得，兄弟们，你们认为谁是蛋岛第一干饭王呢？认为秀似的就扣一，认为懒洋洋似的就扣二。OK， 没问题。算了，他俩想怎么比就怎么比吧。哎，我也管不着。浪哥，我还是先回去眯个午觉吧。A few inches later， 哎呀，哎，这一觉睡得真爽。走，去看他俩比的怎么样了。哼，跟我懒洋洋比干饭，你有那实力吗？吃饱喝足，回家睡觉喽。可撑死我了，懒羊羊，你给我等着，今天这比赛不算完。我勒个豆，是都站不起来了。走走，秀儿，浪哥，带你去跑个图，散散神儿，要不再把胃给撑坏了。嗯，什么图啊，臭浪哥？哎呀，双人图，特好玩。来了，你就知道了。来吧，秀儿，这张图是鸡眼大佬推荐给我的，正好今天拿来让你散散神儿，消消气儿。这是。我咋有种不祥的预感啊？去你呀！臭浪哥，就委屈一下你，让我撒撒气。我这是，心情很不爽，半巴子来陪葬。浪哥，今天就让我斩了你，来让我心情舒畅。别，离我远一点。没有了。这关，左边拿球，右边把传统球呢扔到球上过关。切，简单，球扔球到我这边，然后呢，看好浪哥的操作，丢，拿。走，再丢，我再走，哼哼，轻松过来了。すごい。下一关，诗词填空，答错会惩罚蛋搭子。哎呀，不会填错的，我和秀啊可是加里敦毕业的。来，请出题。空山新雨后。天气晚来秋。OK， 答对了，秀那边有路了。浪哥，看我的。竹外桃花三两枝，正是河豚欲上时啊。不是。怎么回事，臭丫头？这么简单你都答错了？嘿嘿，我是故意的。下一关，水上飘着一张床。浪哥，本公主困了，小憨一下。好，只要你开心就行。看我用风扇给你吹过去，走你。好的，秀过去以后呢，触动开关，我再坐过去。下关，去桥上走过去，击败200个敌人。打架？哼哼，姐姐正心情。正好解解压，出出气啊！冲啊！喂，秀儿，等等我！去你丫的！我的妈啊！白以后啊，千万别惹这摸鱼秀儿啊！喂，秀儿，你注意点，自己人，自己滚！哎呦你妈！释放了一大圈，心情和肚子都美丽了吧，秀儿？心情好多了，肚子也不撑了。好，那咱们回蛋奶岛吧。那个秀妹子啊，我可跟你说啊。以后这种比干饭的事啊，咱可不允许。懒羊羊，上次干饭的事不算完，我不服，姐姐要再跟你比一次。喂，秀儿，咱别比了。